夜郎自大。据史记卷116西南夷列传载，西汉时西南边境有两个分别叫做滇和夜郎的小国家，这两个小国的疆域面积大约都和汉的一个郡差不多，可说是典型的弹丸小国。但那两个国家的国王都自以为统治的是天下第一大国。有一次，汉派使臣去访问这两个国家，滇王和夜郎侯竟然都不知天高地厚，地问汉使，汉和我国相比，到底哪一个大呢？因为他们在没有和汉人接触以前，一直以为自己的国家最大，根本不知道汉的国土广大辽阔，远非自己的国家所能比得上。后来这个故事被浓缩成夜郎自大，用来比喻人见识短浅，狂妄自大。夜郎，汉代西南边境的一个小国。夜郎自大指夜郎国王妄自尊大，点出史记卷116西南夷列传后用夜郎自大比喻人见识短浅，狂妄自大。使用类别，用在傲慢狂妄的表述上。语义说明，比喻人见识短浅，狂妄自大，贬义。相似词，妄自尊大，自高自大，崖岸自高。相反词，妄自菲薄，虚怀若谷，自轻自贱。例句，夜郎自大的人让人感到既可笑又可怜。你可别夜郎自大了，要知道一山还比一山高。以上为本堂重点，我是成语化重点小老师明月，我们下一堂重点再见。